傍晚了，傍晚了。看一看啊，我们也是能遵守红绿灯的，我们也是能遵守红绿灯的。看一看，哎，那个公外卖小哥、快递小哥闯红灯了。刚刚，哎，就又一个闯红灯了。哎呦我，刚刚夸说这个没闯红灯，你这太尴尬了，太尴尬。嗯，我最美的天边，太尴尬了。